这里是零下18度快醒线的冷库，很多的冷冻的商品就在这里。兄弟们，这里是北京的大冰箱，我身后有47000平米的大冷库，服务北京1000多家的卖场。我身后是我2位老大哥，他们是中国冷链物流领域资深的大哥，一个是冷链一哥，一个是百花物流。我们冷链一哥裴军总给我们讲一讲北京的大冰箱是怎么运营的。它一共是47000平方米，就相当于88个篮球场，是北京的唯一一个双边61开门。它不仅仅是全温带，它又是全模式、全品类。说这个全温带，它是从0上18度，到0下25度。说它全模式呢，它不仅有 to B， 还有 to C。说它是全品类呢，它是鸡鸭鱼肉蛋菜奶，进口国产。鲜活冷冻，北京这些超市餐饮有温度需求，70%品牌是由我们来服务的。在这个冰箱里面呢，基本上有100多个厂家，300多个品牌，接近1万个 SKU， 每天大概往外要出10几万箱的商品。据说你们接下来要引入无人化的作业了，用这种科技化、智能化去赋能我们大冰箱，是我一直的梦想。让我们最传统的物流要有科技感。确实啊，就是我了解快醒线，不管是北京的各种大会小会，包括我们看到的奥运会，都是由这儿去服务的。能够把这项任务扛下来，而且持续的做好，在冷链物流不仅您的个人的魅力和你的自己的专业性，对于我们全国的大中城市在做城市保供，像菜鸟的冷链物流，可以跟顺丰连接起来，也可以跟京东的冷链物流结合起来。我觉得你这儿是一个真正是面向城市消费者服务，但是又链接了一些这个产业链的资源的一个大的一个枢纽。这个是社会价值。如果各位你们要考虑你的城市的城市保供，不管您是当地的国有企业还是当地的民营企业，你要了解城市保供如何去做，结合未来的趋势去打造高效协同的供应链的服务。我觉得应该有时间有机会到这儿来了解、参观、学习一下。我们请白总跟我们分享分享。我今年其实到这儿已经是第3次了，从当初这个立项，然后到这儿过来看，然后包括运营。从这个全温层、全品类，包括全模式这一块，已经走出了自己的路。第一个是行业整个主流这种模式跑通了，第二个30年这种积淀、这种认可，尤其是服务品质、管理的颗粒度的细化程度，远远要强了。包括咱们在后边这个贴的很多黄标类的东西，这个对于很多司机，包括装卸工。这种安全点的这种提醒和认知，我觉得慢慢的做得越来越这种细化。这个其实说白了，对于整个服务的客户也好，还是供应商也好，都是一种非常到位的地方。我相信说实话，咱们这块应该会做得越来越好。现在都在做什么渠道下沉，做内循环经济了，所以我觉得冷链肩负着很大的责任，我们有责任也有义务去在这个行业去做点有益的事儿。好，谢谢我们裴军总，谢谢我们的白总。